那里躺了一个人，快过去看看。施主，施主，施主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师傅，净空怎么了？对啊，这位施主应该是净空的父亲。让你瞧不起我！别打我！别打我！净空，净空不怕，是师父。来，师姐，喂不进去啊，这可如何是好？人命关天啊！师傅，师傅，净空，你莫走，你要面对。只有你学会面对了，你内心的恐惧才会消失。我不想见他。来，净空，你看看他，他如今躺在这里，他老了，病了，他不会再打你了。你有时是不是喜欢放纸鸢？师傅，你怎么知道？你看看他手里拿的是何物？他虽然昏迷了，手里却一直紧紧握着那纸鸢骨架。我们几番试图将其取下，都不成。哎呀，蝴蝶的两个眼睛要靠近一点，离远了便不好看了。哦，文姬啊，你看这样行吗？好多了。无人知晓你在妙善庵，他神志不清，却能找到这儿，这是你们的缘分未尽。他昏迷了，手里还紧紧攥着你喜欢的纸鸢，说明他的意识里全都是你。文姬，你答应母亲，不要恨你父亲。你父亲他本性善良。他病得很重吗？他着了凉，还得了热病，这药再喂不进去，恐怕麻烦就大了。
我来试试吧。喝吧。他喝下去了。真是父女连心呢。陛下，这2年齐国屡屡进犯，周齐边界如今是3日一小仗，5日一大仗，耗费了我大周大量的财力、物力、人力。陛下，若是再不想办法，事情恐怕将一发不可收拾啊！陛下，臣亦认为，应该采取行动，以破解眼下之僵局。现齐国已非昔日之强国，臣认为，我们可以借此教训，以示警戒。陛下，您意下如何？不打，不打，打不过，和谈。好，就照陛下说的办。我从周齐边境回来的门客处听闻，那里如同乱世，民不聊生。宇文护的党羽提出要打破如今的局面，我倒不觉得奇怪。我奇怪的是，他怎会同意派使臣去和谈？以他的个性，应该是派大队人马去讨伐齐国才是。而更为蹊跷的是，此次宇文护竟然征询了皇帝的意见，且还同意了他的想法。十分古怪，我料想他背后定会有所动作。此番情形让我想起了上次攻打北国前，宇文护亦是派自己的部下编纂了一堆攻打北国的理由，最后顺势举荐父亲出征。他若真想让谁去出征，不必绕这么大个圈子吧？但若非如此，我实在想不出他提出此事究竟有何企图。看来此次出征，若非父亲，便是尉迟叔父了。但如今尉迟叔父身体状况大不如前，最大的可能便是父亲出征。自从尉迟宽失踪以后，尉迟叔父总是心神不宁的。我常常见到他都是心事重重的。但是父亲如今的身体恐怕是每况愈下。我本想这2天给父亲找位大夫看一看。伽罗有信了。伽罗，其实有一事，在我心中存疑已久了。皇帝既然让我重组暗卫军，那便说明他有击垮宇文护的决心。但为何没过多久他就病了，而且患的还是心智之疾？大郎，有一件事我一直想同你说，只是始终未找到合适的机会。你的意思是，皇帝在装病？对。宇文护派人在皇帝的食物中下毒，该毒会令人痴傻。幸好皇帝及时发觉，并已暗中谋划对策。与我想的不谋而合。皇帝得的并非是什么痴傻之症。眼下，传言皇帝得了不治之症。更有流言纷传，说要变天了。我们虽暗中筹谋许久，但却不知未来风云究竟如何变幻，始终心有不安。伽罗，我希望你能明白，无论风云如何变，我都会陪在你身边。
走，快点，快走，走，快点跟上，快走，快点，快跟上。薛大哥，这究竟怎么回事？正如你所见，渝州的男丁皆被拉去当兵，各家各户的铁器均被搜刮拿去铸造兵器。总之，这日子没法过了，所以这老幼妇孺皆逃离渝州，直奔长安讨生活去了。怪不得这渝州形同废城。走，咱们回家，走。诸位兄弟，先生在各地调查的情况如何？跟渝州差不多，被宇文护管辖控制的各地都在到处抓壮丁、搜铁器、铸兵器。看来宇文护已等不及了，造兵器、扩充军队，均是他以前会做的事情。不过以他的性格，不该如此明目张胆才是。他自然是以大周的名义，说是齐国对我大周虎视眈眈，我大周必须做好万全准备，随时应对齐国的威胁。强征壮丁时均是此番说辞。真是把天下人都当傻子了。你们继续打探宇文护在各地屯兵、屯粮和兵器储备的情况。日后与他斗，可不单是在朝堂上勾心斗角、尔虞我诈那么简单，更是在战场上枕戈待旦了。外乱已经让百姓吃尽了苦头，若再来个内战，只怕更是民不聊生了。此举实为下策，我们要做的便是阻止这种情况发生。若我们在他叛变前彻底击垮他，那天就不会来。如今杨兄弟颇有运筹帷幄之势，我相信，在你的带领下，暗卫军定能协助陛下除掉宇文护。大家不必过于忧心。多谢徐大哥的信任，与诸位兄弟的劳碌奔波，杨坚在此敬大家一杯。请。如此看来，那一天真的要来了。哪一天快要来了？父亲，父亲，父亲，您请看，这一圆形标注的是宇文护从皇帝处讨要过来，自己管辖的州郡，而这用方形标注的，则是宇文护私自豢养军队的州郡。难道是指宇文护在他管辖的州内豢养与训练军队？之前倒是听他在朝堂上说过，应全民皆兵，以应对随时进犯之敌。其实他此举本就不是为了防御外敌。父亲，您看宇文护豢养军队的州郡，死死地围住了长安，其何用心，一目了然。皇帝病情愈重，这宇文护野心日甚，这事人人皆知，但是却没有人能奈何得了他。哼，若真有这一天，也并不意外啊。父亲，如今为何如此认命？不，这并非认命，而是认清现实。不过，该做的还是要做啊！父亲，你说啊，父亲，您大可不必如此忧心。眼下这个局面看似宇文护是占尽先机，但其实并不尽然。于我们又何尝不是机会？此话怎讲？宇文护看似手握千军万马，但实则他在各州组建的军队，均是由从当地抓来的壮丁凑成的。而那些百姓被迫从军，本就士气低落。到时若真发生内乱，他们未必愿意手足相残。我们可借此机会对其进行策反，此为其一。是，其二，虽然眼下长安城内的军权落入宇文护手中，
但是军中诸多将领均为父亲与尉迟将军的旧部，所以需趁宇文护在余下3个州郡完成筹军前，父亲和尉迟将军要牢牢抓住人心。我们必会尽力为之。不过，我有一事尚有疑虑。以皇帝如今的状况，不消多时，只怕会轻而易举地被那宇文护控制在手中。若那时那宇文护真的反了，我们该以何身份去与之对抗呢？父亲，您不觉得皇帝他病得很蹊跷吗？蹊跷？对，父亲，皇帝此举是在装病。他假装中了宇文护的毒，令其放松警惕。果真如此。若皇帝确实在装病，那说明他心中定有应对之策。皇帝此番潜伏已久，届时还需我们杨家鼎力相助。我杨门忠烈，必定为皇帝竭尽全力。陛下，宇文护在长安周边豢养了那么多伏兵，居心显而易见，您不能再坐视不理了。陛下，您在思虑何事啊？朕在想，朕是否错了？朕是否退让的太多了，才让这些百姓被迫沦为难民？朕是否真的养虎为患了？而如今此虎权势日盛，朕还能捕得到他吗？臣妾以为，宇文护及他的党羽，必定会引得当地民怨如沸。那些伏兵也是迫不得已被拉去充军，若要策反，也并非不可呀。有点道理。容朕想想。父亲，大哥，你们可算回来了。我说你怎么没有到教场训练呢？原来在此处耍赖皮缠着大嫂呢。大哥，我冤枉啊！我可没有耍赖皮缠着大嫂，我是为了陪大嫂嘛。不信，你问问大嫂。你呀，父亲，我们之前约过今日一同骑马，你还记得吗？阿爽，父亲身体不适，要不改日再去吧。是，不要任性。哎呀，无碍无碍，我答应过他。既已答应之事，便要去做。就是，大哥大嫂，你们就放心吧。父亲说不定一骑马，心情一好，身体就好了呢。放心吧，走。走喽。撤！父亲，等等我呀！快跟上！父亲，我要追上你了！父亲，父亲，没想到。您骑马还是如此矫健。哎呀，不比当年了。父亲，您的皱纹看似又多了。哎呀，老了嘛，皱纹自然变多了。父亲可不老，宝刀未老，说的便是父亲这样的人呢。宝刀也有生锈的那一天。如今，父亲便如同那西落的夕阳，光晕渐弱了，不久便会消失殆尽了。父亲，哎呀，你转眼间已长这么大，父亲也日落西山了，生老病死乃人之常情啊。父亲，其实我有时特别羡慕大哥。为何？因为他能看着您从年轻到老，可是我刚出生，您便已不再年轻了。那，你可是怪父亲把你生得太晚了？自然没有，我的意思是。父亲，您要慢慢变老，再慢点，再慢点，这样阿爽能陪您的时间啊，就会久一些。好，为了我家阿爽，为父答应你啊。父亲，咱们坐下说吧。大夫，家父情况如何？
上次林玉受封汉后，我便叮嘱隋国公需多加休养，可隋国公非但没有遵从，反而更加操累。如此反复，导致其肝气郁结，血脉不畅。此次受了风，病更重了。大夫，不会有什么大碍吧？倒是无性命之虞，但你们务必要让隋国公好生歇息。我开几副药，让隋国公服了，以待观察。多谢大夫。父亲，双儿，是儿子不好，儿子不该让您去骑马，更不该让您吹风的。父亲，莫听大夫的。大夫嘛，总喜欢将病往重处说。我自己的身子骨我清楚，不碍事的。若眼下让我去教场练兵，我都没问。父亲，父亲，这大夫的话还是要听啊。是啊，父亲，您好好歇息吧。阿爽，我们先出去。父亲，那您一定要保住身体。去吧，去吧。郎主，郎主，快来人！来人呐！齐军高纬，目中无人。他说想是我们怕了，才会与之和谈。既是如此，便表明我大周略逊一筹，那更应趁此机会攻我大周，以示国威。所以拒绝停战。昏君高纬，既不愿停战，那我大周只能迎战。若非如此，不知又有多少大周百姓要遭受他齐国的欺凌。哎，鸟，陛下，哎，鸟，我的鸟，陛下，我的鸟，陛下，小心啊，陛下，鸟，陛下，陛下，哪有什么鸟啊？陛下，陛下，小心摔着，陛下，您先回去坐着吧。陛下，陛下，陛下，鸟，陛下，陛下，我鸟，我的鸟，小心啊，陛下！荒唐，成何体统！快，把陛下扶回来！陛下，陛下在那边，那是不是啊？我的鸟，来，小心啊，陛下！陛下，慢点，这成何体统！安静，安静！刚才所议之事，若无异议，那便准备出兵，迎战齐国吧。陛下，臣认为此时不宜再发生大的战争。眼下我周国难民颇多，诸多百姓连温饱都难以解决。若此时再战，怕是国力难支。臣认为，当务之急是解决难民问题。可是高大人，您可知那些难民为何会落得如此下场啊？若非齐国频频发动战争，令他们家破人亡，他们岂能流离失所？是吗？据我所知，并非如此。依我看，就是如此。大冢宰，下官认为应派我大周得力武将率精锐部队，前往周齐边境，趁此机会威慑齐军一番。徐将军，威慑齐国固然重要，但也需考虑如此行事代价为何。这一去，不知又要死我多少大周将士。臣认为，大周百姓已无法再受此等重创了。谁说打仗就一定会死伤无数了？大司马上次不战而取北国之兵，并未损失多少兵马嘛。高司空
你这倒提醒我了。为了我大周的百姓，此次出征最佳的主帅人选，便是大司马了。大司马实乃胆略过人，由他出征，定能将伤亡降至最低。陛下，大司马病重在家，怕不能出征。我的鸟呢？皇帝驾到！嘿嘿嘿嘿嘿嘿嘿！参见陛下。起来起来！听说大司马病了，大冢仔带朕来看看，看看，看看。家父看一看病重卧床，不便相迎，还望大冢仔和陛下见谅。无碍，我们进去探望大司马也是一样。大司马怎么就突然病了呢？大冢仔，陛下与我来看你来了。陛下有失远迎，请陛下恕罪。大司马，起来起来！你怎么病了？你老了，不中用了。陛下，你不可如此说大司马，大司马用处还大着呢。他老了，打不了仗了，他回家献点归田，献点归田。陛下，你万不可如此说大司马，咱们大周还需大司马披甲上阵呢，怎能让他卸甲归田呢？大司马，刚才在朝上，陛下与大臣们都一致同意，由你率领大周的精锐部队前去迎战齐国，你可得尽快好起来呀！你多病一日，百姓和大周就多一份危险啊！承蒙陛下与大冢仔抬爱，可朕此刻的身体状况，实在是难以出征。不过，我大周良将颇多，可否将此机会让与他人？哎，不可！就算等，也需等你病好了再出征。泱泱大周，再也找不出比你更有胆略、更骁勇的武将。你去，定能威慑齐国。你们说，是与不是？陛下，大冢仔，大夫嘱咐，我父亲需要静心调养。若您需要他出征，就请您让他好生歇息吧。大司马，有如此贴心孝顺的儿媳照顾，相信你很快便能好。你好好歇息吧。陛下，走吧。恭送陛下。恭送陛下。恭送陛下。父亲，快起来。父亲。大冢仔何事如此犹豫啊？我本想借迎战齐国之机，将杨忠支开，可杨忠眼下病重，强行令其出征，恐遭人生疑。我正想着如何将他调离。
大冢宰，属下认为不如……大冢宰大势既成，这些旧将何不趁此机会一一除去？杨忠缠绵病榻，已无还手之力，这是最佳时机，胜算极大。早先怕失手打草惊蛇，一直没动得了杨家。眼下倒不失为一个好时机。大冢宰所言极是啊。那就杀。杨夫，大夫人，父亲这是要去何处？郎主接到皇帝急诏，入宫议事。父亲，大郎，你怎么来了？家奴告诉我，皇帝深夜找您入宫，我便知其中定有埋伏。他们人多，想办法尽快退出去。大郎，父亲，大郎，小心！父亲，伽罗，快走！扶起来。我这一生几乎都是在战场上、马背上度过的。我曾弃位奔梁，后来又回到了魏国，跟随太祖打天下，征战无数，所获大小功勋无数。我以为我即便是死，一定会死在战场上，没成想，最终却死于小人暗算。大郎，大郎啊，你稳重，但是有时候缺少魄力。在这乱世之中，你要当机立断，建功立业。天降大任，你不能逃避。为天下苍生，豪杰理应当仁不让。时机一到，大郎，你要记住，你要为生世而争。伽罗，
父亲。伽罗，你一切都好，只是心思过重。父亲怕你活得太累，你为身边的家人活，亦为遗失的家人活，可就是不为你自己活。有些事你要顺应天命，人生苦短，你要放开自己，莫苛待此生。四郎，父亲，你善良懂事，可有时遇事易冲动，务必要改掉此毛病。我最放心不下的便是你，长兄如父，长嫂如母，今后切切要听大哥大嫂的教诲。我杨忠本以为可以含饴弄孙，颐养天年，父亲，如今有苦登眠。但是我也无悔此生。父亲，父亲！陛下，陛下。啊？陛下，你方才还好端端的喝着酒，现在却如此出神，是否有心事啊？陛下，陛下，隋国公他西去了。怎么会这样？为何如此突然？朕去探望他时，他病得似乎并未这么严重啊。据说，是遭遇了袭击。袭击？何人袭击？一群不明身份的黑衣人，具体情况还不可知。你先下去吧。是。陛下，您认为是？必定是宇文护，必定是宇文护。他终于开始下手了。隋国公，我们还要一起共谋大事。你为我大周所做之事，朕永远铭记在心。朕必不负你所托。隋国公，你一路走好。慎终追远，列带通归，包德继勋，弥郡横策，故驻国大将军、大司马隋国公忠。
必为内外速助勋庸，志气萧果，宪阵先登，节高义烈，顶坐协龙，正位论道，永离演直，必资景化，以赞龙平，焉至允丧，不胜阵痛。追赠太保、都督、同硕等13州诸军事、同州刺史，谥曰桓。谢主隆恩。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杨公子，请节哀。那老奴便回宫复命了。大冢载道。隋国公啊，你为何如此突然便走了？大周还需要你，大周的百姓还需要你呀！隋国公，你我相识几十年，你这一走，我这心里空荡荡的。诸位，请节哀。杨公子，隋国公这一走，你身为长子，顺理成章承袭父爵，杨家就是你当家了。那么隋国公未竟之事，便该由你来做了。大冢宰的意思是，原本所有人都等着隋国公前往周齐边境驻防。虽然隋国公走了，但国家大事耽误不得，总得有人带兵前去驻守。本来我想派遣作战经验丰富的武将前往，但又考虑到失去父亲庇护的你们，或许更需要一个建功立业的机会。我打算派你们兄弟前往。家父刚刚去世，我们兄弟怎能立刻上战场？你是想让我们成为不孝子吗？大冢宰，三王是文人，他上不了战场，他不能去。四公子，孝父乃小孝，孝国乃大孝。若你父亲在世，你认为他会让你们怎么做？大冢宰，并非我们不想去，只是我父亲确实在刚刚。好了，隋国公，可惜呀，可惜！我真是替你可惜。你一生顶天立地，无惧生死，怎么养了几个儿子，却这般的没有铁骨？真是枉费我一片栽培之心。大冢宰，这4个孩子经验不足，既是国家危急时刻，我想还是我这样的老将出马比较好。我愿意前往。尉迟叔父，不可！您身体不好，千万不能去。这样，大冢宰，我去。大哥。好，果真是隋国公的儿子，有义气，有骨气。尉迟将军，我还真得谢谢你啊！你放心，
有你上战场的时候，你急什么？难不成还要跟几个晚辈争功啊？你，大冢宰，父亲去世，儿子本该守孝3年，但念及国家安危、百姓之苦，大郎他们几兄弟可守丧3个月便出征。请大冢宰您看在我家大人公一辈子为国尽忠的份上，让他的儿子们好好守孝吧。是啊，大冢宰，这人都走了，还不让子孙们尽尽孝，会让人心寒呐。3个月太长，国家与百姓都等不得。这样吧，过了7七斋，立刻出征。是，多谢大冢宰体谅。那这段时日，你们兄弟几个便好好对你们父亲尽最后的孝道。还有，好好准备准备出征之时。父亲，这灵堂来来往往了一整日，此刻才安静了，安静的连风吹草动都能听清。人也是如此吧，声音太多，便听不清自己的心了。父亲，蒙您眷顾，我们兄弟几个在安稳中成长，年纪稍长，才明白了您的身不由己。朝堂争斗，人心险恶，如今却是更甚。我为长兄，这肩上的担子，一夜之间变沉了。守护杨家是责任，而大国不宁，小家又何来太平？您劝我见机行事，成就大业，自此我今明可于心。若苍生需要我杨坚，我必舍这浮名肉身，为天下一战。我非自然鲲鹏，而是这悲悯之心，怜百姓之苦难。如有合适之计，必救万民于水火。父亲，我知道您懂我，你让我决断，我亦有志向。但事关重大，也难免踌躇。若因难而上，那家落还有我们杨家是否会遭到牵连？真是前狼后虎，我该如何是好呢？姐姐，你找我来所谓何事啊？随国公府的丧礼未见你出现，我就猜到，应该是杨素不让你来。姐姐，对不起啊，我夫君他不让我跟杨家人来往，是我没用。我怕这次若再不听他的，他就不要我了。杨素如今像变了个人似的，跟从前全然不同，终日花天酒地，对我也越来越差。那你现在有何打算？我能有什么打算呀？姐姐，你说我该怎么办呀？所谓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宇文护欲谋反篡位，恐怕杨素也参与其中。我担心的是，
将来杨素要如何收场？谋反？不行，我得去阻止他。哎，不，初尝权力和富贵的人，你现在说什么他都听不进去的。他非但不会听你的，还有可能会惊动宇文护。到时候宇文护必定认为是杨素走漏了风声，你们全家都会有危险。那我该怎么办呀，姐姐？眼下看来，只有你能救他了。我？参见皇后。都起来吧，你们都去忙吧。是。今日杨夫人没来染房吗？是皇后。杨夫人今日有事，所以没有来。那我先忙了。我这儿，快！皇后请慢。杨夫人让我转告您，40日之后便是随国公的七七，请您和皇帝做好准备。走。40日之后便是随国公的七七。七七，为何让我们做好准备？陛下，臣妾也不太懂这是何意。七，随国公的七七已果，杨坚等人便要出征。难道伽罗的意思是，那时宇文护便会动手？动手？应该正是此意。陛下，你想，杨坚等人带着军队一走，皇城守护便弱了，到时宇文护便有机可乘了。有道理。那陛下，我们该如何做准备呀？继续迷惑宇文护，同时准备好与宫外的人里应外合。陛下的意思是，要继续佯作封杀？对，而且要更加封杀，让宇文护以为时机已到，逼他出手。陛下，真是委屈你了。为了扳倒宇文护，重掌皇权，一切都是值得的。堂兄，你老弄这个，到底是什么玩意儿？我今日叫你来呀，是想告诉你，我准备调杨赞任下官府的小司马。真的呀？一言九鼎，我何时说过假话呀？哎呀，堂兄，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了。你可别高兴得太早了。你们家那杨赞自诩清高，未必能看上小司马一职呢。哎呀，怎么会呢？堂兄，你如此厚待他，他不会不识好歹的。可是堂兄，这小司马到底是做什么的呀？目前嘛，只是管理粮仓发配。待杨坚他们出征之后，再配合大军调配粮草。也就是说，这个职位没什么危险吧？我知道他在你心中的位置，定然不会让他有半分危险。哎呀，堂兄，你对我真是太好了。不仅如此，小司马要是做好了，日后官途坦荡，步步高升，那是指日可待。会升到什么大官啊？那得看杨赞做得如何了。你回去转告他，要好好的做，先把眼前的做好，再想日后的。堂兄，那以后就靠你了。妹妹，谢过来。好，你先回去吧。大冢宰，恕小人愚钝，
小人实在想不明白，您为何突然要让杨赞担任这个小司马呀？既然重用杨家出征，那便应该让他们兄弟几个一起上，一起为我日后的江山出力，这有何坏处啊？再说了，公主日日缠着我，要给杨赞升官，我也烦了。这下升了，公主高兴了，我也轻松了。大冢宰，您是想一锅端？有些事情心里明白了，就别说出来。是，小人知道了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尉迟叔父，正如您所见，宇文护在各州养军屯粮，且军队数量惊人。以您的经验来看，这是何用意？篡位窃国，这个逆贼，早就知道他一直贼心不死，没想到他竟然已经要伺机而动了。都怪我等大意啊！叔父，现在你应该明白，为何宇文护要逼迫我还有二弟高大哥他们出征了。他就是想调走保卫皇城的军队，如此，他在各州豢养的军队要进入长安，便易如反掌。如今皇帝安危堪虞。届时，大郎的军队会寻机返回，而我们也会去北国借兵来牵制宇文护的军队。但这些都需要时间，而这段时间，就需要叔父您留在长安，确保皇帝安危。不过你们也知道，宇文护让你们将大军带走，在长安城内，我能调动的兵力，不一定能抵抗宇文护的军队啊。叔父，您只需暂时拖住宇文护，我们会尽快赶回来的。我拼死也会拖住他，拼死也会守住太祖留下的大业。还有这里，皇后，您看一眼这些布的花色怎么样？皇后，一旦杨家兄弟率领大军离开长安，皇城便陷入空虚，宇文护必定起事。若他在各州圈养的军队进入长安，那便回天乏力。现需您书信一封，请您至界地达头可汗，届时带兵出手相助。您将写好的信件设法传递给郑其业，他会转交于我。我将前去北国送信。成败在此一举。父亲、母亲、大姐，今夜你们都来送伽罗，伽罗很开心。你们在天之灵定要保佑我们，此次一切顺利。你放心，他们一定都会听到的。是啊，你们看，星星都眨眼了。阿爽，你这是要做什么呀？大哥，大嫂要去北国的事我都知道了，我也要去。阿爽，大嫂是去办正事。大嫂，我知道你要去办正事，可是我也已经长大了呀，我也想为这个家出份力嘛。父亲都说了，让我好好跟着你。可是，哎，这样也好，你一个人去呢，我还不放心呢。有阿爽在，互相有个照应。大嫂，你就让我去嘛。那好吧。太好了，终于有我的用武之地了。阿爽，大嫂的安危可就交给你了。大哥放心吧，我一定拼死保护大嫂。大郎，明日你也将出征齐国了，万事要小心。此次不同以往，全军由你率领，
你的任何一个决定，影响的不只是你自己，还有千千万万将士的安危，更影响着当前的大局。是，我的主帅夫人。今齐国势弱，我大周昌盛。此番出征，我大周占尽天时地利人和，我相信你们定会大有作为。大作为，大作为，大作为！一边待着去。一边去，一边去。此番发起，因主帅杨忠大司马病重辞世，故由其长子杨坚继任主帅。杨坚虽首次率军出征，但其英勇神武，我相信他定能带你们凯旋。此次，我希望你们势如破竹，直捣齐国都城邺城。邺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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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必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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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必胜！每个角落都要熏的，不能错过任何地方，听到了吗？是。这高处也要熏。是。宝莲，我这2日肚子老是不舒服，你赶紧给我请个大夫把把脉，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是，公主。新郎，公主，这是在做什么？我带大家打扫打扫屋子，熏熏艾，驱病邪。病邪？谁病了？昨天夜里，我家大夫人不知道怎么了，突然就发起了高烧，还起了风疹。大夫现在还让她禁足休养呢。禁足休养这么严重？哎，公主当心传染啊！四公子已经被传染了，也禁足了呢。什么？阿爽也被传染了？是啊，不过四公子已经到竹庐去休养了。公主，您身子娇贵，还是小心为妙。对，快走，别张了晦气。宝莲啊，你赶紧请大夫给我诊诊脉，看看是不是我也被传染了。哎，季郎，熏完了这边也给我屋里熏熏啊！哎呀，快走！是，公主一定照办。伽罗，你可一定要带着北国军队平安归来啊！我军在此休整3日，令4位先锋分头去探听消息，而后再做打算。我不同意。此刻我大军气势正盛，要一鼓作气才行。杨长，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儿。你刚愎自用，简直无药可救。哎，对，就是。来，老子道上，兄弟们。今年的天灾总算过去了，接下来是不是要带着众部落好好弄点粮食啊？那是自然，你们各部落都有自己擅长种植的粮食，这样大家各种各的，到时候集中到一起，按人头分配，怎么样？可以啊，我看是可以。可以，来，干！各喝酒。我们捉了几个周国来的细作，就是他们，这几个人狡猾至极，还谎称是周国使臣前来报信。
幸亏被我识破，穿得古里古怪的。我看看，哟，还是个女的。住手！混账东西！这是我的恩人，还不给我让开！恩人，参见可汗。恩人不必行此大礼。你怎么来了？此次前来是有要事相求。要事？恩人，里面说吧。哼，这是皇后给您的信。殿绝武帝，今周国逆贼宇文护，妄图篡夺江山。周国告急，急需武帝出手相助，特派独孤伽罗前往借兵，望闻嘉讯。可汗，既然情况危急，我就不耽误你们的时间了。这个忙我帮不了。为何？即便你们周国的皇后是我的姐姐，即便独孤伽罗是我的救命恩人，但我身为北国可汗，我不能让我的将士们拿性命去冒险。我们好不容易度过了天灾，好不容易喘口气，我们实在耗不起了。可汗认为，北国与此事真的毫无关系吗？你认为你真的能够置身事外吗？什么意思？宇文护最常挂在嘴边的一句话，就是太祖统一北方的宏愿，那是太祖的宏愿，更是宇文护的野心。你想想，若他一旦掌权，他第一个要拿下的，定是尚未完全恢复的北国。启禀主帅，此二人便是宇文护派来的细作。好啊，终于找到你了，找得我们好苦，知道吗？不是，我们真的不是细作呀，主帅，高将军，我想这其中必定有什么误会，你们肯定是搞错了。搞错了？哼，死到临头了还敢嘴硬，这便是你们多次通风报信的纸条。我们将其抄录后，任由信鸽带走了。你们有何证据说是我放出去的信鸽？你这分明就是诬陷。对，就是诬陷。就凭你们身上特殊的香气，你们在大帐外偷听，原本可以将你们就地擒拿。之所以没有那么做，是因为我们想看看在军中还有多少细作。我们设局，故意放出假消息，之后守住近期信鸽的动向。在每只信鸽身上，我们都撒有一种特制的香料，这种香料十分的罕见。以你们的身份，若不是偷送情报的话，又怎么会有机会接触到这种香料呢？你们还有何辩解呀？饶命啊，主帅！饶命啊，主帅！我们也是被逼的，我们的家人都在宇文护手中，若是不听他的，他们就会杀了我们全家的。主帅，主帅，我们也实在是没有办法呀，你就饶了我们这一次吧。饶了我们吧！既已认罪，拖下去给我斩了！是。不要啊！不要，主帅，主帅饶命啊！饶了我们！饶了我们！主帅，你们也知道担心父母妻儿啊，那你们又知不知道自己的所作所为，可能会让大周无数的百姓陷入灭顶之灾？我们在外的兄弟，可能这辈子都回不了大周。这人都是想自保的，谁还会想那么多呀？嘿，你还挺能说。你以为宇文护会一辈子护着你们吗？在他的眼中，死人才是最安全的。你们传递了这么多假消息给他，你猜他会怎么想？反正我们也被你们逮到了，也是个死，想那些有什么用啊？现在有个活命的机会给你们，要不要！要？要！只要让我们活着，要我们做什么都行啊！是。给我记住，继续给宇文护传递消息，但是内容由我们来定。我们现在兵分3路，一路由二郎与李霄率领，留在边境滋扰齐军，切勿开战，只需迷惑宇文护即可。一路由我率领，前往雍州，对外宣称我是转变路线，前往攻击齐国南部，
而最后一路，则由高大哥和马兵率领，前往同州，对外宣称是前往攻击齐国北部，营造出一种我们欲三面夹击齐国的假象。大冢宰，如何？前方来信说，杨坚他们已兵分3路进攻齐国。兵分3路？是。杨坚认为合兵于一处浪费兵力，故而兵分3路，准备各个击破。没想到杨坚这小子还真有点头脑。行，就让他兵分3路，让他给我好好收拾收拾齐国。还有啊，大冢宰，下官府运往各州郡的秘密粮草皆已到位，如今可算是万事俱备，只欠大冢宰你一声令下了。好，那你便秘密传令下去，让各州军队速速前来，让他们在长安城30里外给我待命。是，大冢宰。宝莲，你看我今日这身打扮如何呀？公主穿戴什么都好看。嘴真甜。岂有此理！岂有此理！要我何用？要我何用啊！三郎，怎么了？谁惹到你了？还能有谁？那个宇文护，他要陷害我，他要陷我于不义，他要害死前线将士。到底发生何事？这事跟大冢宰有何关系？有何关系？我早就说过，我不想去掺和宇文护那趟浑水，是你非要让我去做那小司马。现在好了，发往前线的粮草全被宇文护运往别处去了。我早该看出来，他这是要活活饿死大哥的大军啊！混账无耻！你吼什么吼呀？你有什么证据说是大冢宰所为啊？这还需要什么证据吗？除了他之外，谁还有这么大权力这么做？那你就是没证据了，这只是你自己的猜想。我不跟你说了，我要去找大嫂。哎，你找大嫂做什么？商量对策呀，要出人命了。哎呀！大嫂！啊！你竟敢推我！杨子！大嫂！大嫂！大嫂！三公子，您找大夫人有事啊？有事，急事，大事。您现在可不能进去，大夫人还病着呢，传染给你可不好。金兰，人命关天，我哪还顾得了那么多？你快让我进去！哎呀，你不能进去，你不能进去，你会染病的。你快放开！人命关天，大哥他们有危险。大嫂，大嫂，你不能进去。大嫂，不好了，我发往前线的粮草全被宇文护调往各州去了。怎么会这样？还不是贪腐作祟，宇文护如此包庇他们，简直是置大哥他们的生死于不顾啊！大嫂，这都要怪我，未能及时发现。宇文护存心要把粮草发往各州，你急也没用。大嫂，那有没有补救的办法？现在暂时还想不到。你大哥出发之时带了不少粮草，到了边境，他们应该会想办法的。连大嫂都没办法，大哥他们真能弄到粮草吗？有那么容易吗？当然不容易了。阿爽，你跟我去宗祠，为他们祈福吧。好。三哥，别着急，大哥二哥吉人自有天相。再说这次粮草的事儿也不怪你，要怪就怪那个宇文护太奸诈了。怎么办？怎么办呀？大哥二哥他们不会真出事了吧？都怪我，都怪我，都怪我！哎呀，你们，堂兄为何要这么做？大哥二哥不会有事的，不会有事的，不会有事的。各位列祖列宗在上，家楼在此，祈求诸位保佑大郎、二郎还有高大哥顺利实施计划，平安归来。大冢宰，各州精兵在五位亲王和各大将军的带领下，已集结在长安城外30里处，等
您一进大德殿，他们便兵发长安。这一日终于来了。你说的对，这一日终于来了。我等这一日已经等得太久了。大冢宰，这是你应得的，虽然晚了些，但终究是来了。你说的对，是我该得的。什么龙之脉，什么天之子，都不是老天爷说了算，而是在我朕说了算。太祖，要怪就怪你那3个不成器的儿子吧！现宇文护占领雍州等10州，已对长安形成合围之势。徐卓一脉力量将前去华州和渝州，钳制住赵王和陈王，截获宇文护私备的军粮。赵王与陈王之军队靠强抓壮丁而成，这些壮丁的家人已流落成难民，遂可用难民策反军队，再借难民的力量冲击各官府。阿史那殿爵将在凤凰峡阻击魏浩、刘栋和戚继义，拖延他们进入长安的时间。这3人所带领的军队是宇文护的叛军主力，他们无法到位，将使宇文护如猛虎无涯。你大哥与高将军控制住雍州和同州后，便会迅速返回长安，与宇文护正面对抗。夫人，来信了，来信了。大嫂，怎么样？不会出事了吧？都控制住了，宇文护的叛军都控制住了，已无法入城叛乱。陛下驾到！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好，好，我是陛下，你们见了我都要跪。既然陛下都不知道他自己是陛下了，就别跪了，都起来吧。谢大冢宰。陛下，陛下，你们怎么都起来了？怎么都起来了？陛下，这边。你们。即便陛下不记得自己是陛下，他依然是陛下。陛下没让我们起，我们便不能起，否则不就是对陛下的大不敬了吗？高司空，这段时日陛下的病情是越来越严重，根本无法处理政事。现在竟连自己是陛下都不知道了，你觉得他还能做皇帝吗？你什么意思？这段时日，
若是没有大冢宰费心劳力的处理政事，朝堂早就一片混乱了。我的意思就是，这皇帝之位，该是能者居之。你到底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陛下该退位了。你大逆不道！我大逆不道？大逆不道的是害得百姓流离失所之人。如今到处是灾民难民，全因当今天子无所作为，连老天也看不下去了。那些百姓到底是为何成为灾民难民的？有些人心里最清楚，不要诬陷给陛下。张太府说的有些人是指哪些人呢？我调查过，那些难民大都是来自大冢宰接管的州郡，他们之所以成为难民，并非是天灾，而是人祸，是那些贪官侵夺民田，大肆搜刮百姓，害得他们不得不离家成为难民。而那些贪官都是大冢宰的人，他们贪污的那些钱财，也大都进了大冢宰的私库。你张太府说的对，导致百姓流离失所的罪魁祸首，便是大冢宰。你们别想着陛下病重，就想把罪责都嫁祸给陛下。对，谁敢诬陷陛下，我第一个不答应。诬陷？像我宇文护，劳心劳力，忠心耿耿辅佐3任皇帝，却受到这般指责，实在是令人心寒。高司空、尉迟将军、张太府，你们可知这样诬陷朝廷重臣，该当何罪吗？是死罪。死罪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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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是死罪。来人，把他们拖出去斩了！住手！大冢宰，朕根本没病，都是骗你的。朕若不是装疯卖傻，能活到今日吗？大冢宰啊，你一手提拔的3位效忠于你的大将军，魏浩、刘栋、戚继义，欲在凤凰峡会合，往我长安推进呢。幸而北国大都可汗阿史那电决，将其阻击。大冢宰，今日朕就将魏浩的首级送与你。你杀了他，他不该杀吗？宇文护，你命安禄一直给朕下毒，朕不过将计就计，骗过了你这只老狐狸。看来我是低估了你。今日朕当场斩杀安禄，就是为了给你警醒。他有今日，罪魁祸首就是你。你在各州豢养军队，私运前线粮草，并为长安意图窃国，你的人都招了。宇文护，今日就是你的死期。
拿下！将宇文邕拿下！来人，将叛贼给这拿下！元护，束手就擒吧！城外的军队已经被我们控制了，你无路可逃。尉迟将军，尉迟将军，走！来人，给我抓住宇文护！小鲁，撤！皇后，要不我们还是回宫等吧？我这心里焦虑不安，我得去看一看。宇文护，宇文护，你别乱来！别过来！哎呦！再过来我就杀了他！你无路可走，不要垂死挣扎了。我想走，随时可以走，给我备2匹马，否则我就让他死在你面前。好，你先别激动，快去备马。是。朕知道，你想要活命，你想要出宫。朕向你保证，只要你放了皇后，你想去哪儿都可以。你别想蒙我！如今你大势已去，你的命对朕来说已无足轻重。来，把刀给朕！别过来！再过来我就杀了你！你先别激动，马立刻就给你牵来。宇文护，你到底想要做什么？送我离开大周，到了安全的地方我才能放了他，否则的话，刀剑无缘。皇后又如何？最后还不是落在我的手里。把他们都带走。是。走。周先生，周先生，大事不好了！大冢宰被抓了，陛下说要斩立决呀！你说什么？周先生，你也赶紧走吧，说不定陛下马上就来抄家了。完了，来抄家！等等我！自有一座。胡阳明，胡阳明，大奸臣！这是报应，干坏事是吗？家伙是吧？大奸臣，都是他罪有应得。快关，该杀就杀，抓得好就逮吃，得还是回来，全部先都抓起来。这是报应，千刀万剐。干坏事是吗？这是大奸臣，都是他罪有应得。公关，该杀就杀。皇帝有旨。于是，大冢宰进国公宇文护，寡于学术，逆进群小，结党营私，微服有己，放纵部下，残害忠良，毒杀皇帝，违天逆礼，为谋一己私利，令大周陷入水深火热之中。
今有豢养军队，妄图篡位窃国，实乃十恶不赦，恶禽臭物，判斩立决。独孤伽罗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我来给大冢仔送断头饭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不像你一样，会在别人的饭菜里下毒。况且你人之将死，我又何必多此一举呢？大冢仔很有骨气嘛，也对，你吸尽贤臣与千千万万百姓的血，又怎么会稀罕这一碗断头饭呢？你，哼，什么贤臣？你不会是指你父亲魏国公吧？你以为你父亲就没有野心吗？你以为他就是好人吗？事到如今，你竟还是无半分悔念。你残杀我父亲与楚国公等贤臣，如今死到临头，你还要诽谤他们？哦，他们该死！他们蛊惑君上，逼我还政。周公有7年归政之期，他们连7年也等不及吗？可你连7年也嫌久，短短3年。你毒杀了孝敏皇帝与明皇帝，没有，你是在污蔑我。我受太祖临终所托，辅佐皇帝，既为天子兄长，又任国家宰辅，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还能有什么奢望？可你奢望的便是那一人之尊。这些年你排除异己，纵容儿子为非作歹。指使部下贪赃枉法，致民不聊生。你还豢养军队，对当今皇帝下毒，欲置皇帝痴杀。幸而皇帝早有察觉，最终拿下你这谋逆之徒。处死他！处死他！处死他！原来是你，独孤伽罗，我今日落得如此下场。也有你的一份吧，我真后悔当初没有把你斩草除根。可惜这世上没有后悔药。你杀我全家，就该想到会有今日的报应。这些年我负重前行，心头一直压着一块巨石，我做梦也想将你碎尸万段。宇文护，你给我记着，今日你落得如此下场，是有我的一份。独孤伽罗，我要跟你同归于尽！宇文护，事到如今，你还想拉谁跟你同归于尽？你说你为国忠义，这简直是天底下最大的笑话。我父亲戎马一生，为大周殚精竭虑，维护我大周百姓安宁而舍弃自己的小家，而你企图调走我父亲的兵马。一计不成，又生一计，最终为达到自己窃国的狼子野心，不惜杀害了他，杀害了一个真正为国为民的忠臣。杀父之仇，不共戴天，而你才是这普天之下人人得而诛之的千古罪人。你给我记住了，你
今日之下场也有我杨坚一份。你终将遗臭万年，是万世子孙的土话。乱臣贼子，我要杀了你们！时辰到，行刑！我儿如何？启禀大主宰，公子着实福大命大。原本这一箭直中要害，但公子的心脏位置异于常人，才躲开了这致命一箭。父亲，孩儿不孝，孩儿眼睁睁看着你当众被独孤伽罗羞辱，却未能救你于水火，孩儿不孝。现如今，杨坚将我宇文家族毁于一旦，父亲您苦心经营的千秋大业，也因独孤伽罗而功亏一篑。不过父亲您不必担心，我们还有藏金，这笔藏金足够我们东山再起，卷土重来。孩儿即刻前往定州，找到藏金，卧薪尝胆，重建势力。父亲请放心，重振宇文家族指日可待。有朝一日，父亲的血海深仇，孩儿一定要让杨坚和独孤伽罗血债血偿。应天顺时，受兹明命，此番除祸国奸臣宇文护，诸卿各有功勋，故朕论功行赏，尉迟迥封相州总管高斌，封大司徒高炯，封四平大将军。杨整继任左公伯中大夫，封中监将军。当年魏国公独孤信谋逆一案今已查明，乃宇文护一手策划陷害，魏国公家族无罪，恢复其族人官位名声，追赠独孤信为赵国公，上柱国太师。独孤信长子独孤善，此番平乱有功，封四平将军，其山寨弟兄收编录用，钦此。谢陛下，陛下万岁万岁万岁！隐身。还有一个人，朕要特别封赏。此番能一举击溃叛臣宇文护及其同党，
安卫军统领杨坚，功不可没呀，故而封杨坚为正六品建中将军，念其为隋国公杨忠长子，擢其承袭副爵，晋封隋国公。其所率安卫军入大州军编制，仍由杨坚统领。安卫军成员依功劳大小，各有封赏。谢陛下，陛下万岁万万岁！平身。陛下，此番拿下逆贼宇文护，独孤伽罗功劳不小，理应奖赏。皇后说的有道理啊。此番除掉宇文护，独孤伽罗功不可没，特赏独孤伽罗黄金100两，彩帛1000尺。臣代伽罗谢陛下。平身。父亲、母亲、英娥，我们回家了。我们终于回来了。父亲、母亲、大嫂，你们的大仇已经报了，可以安息了。陛下也已还我独孤家清白。你们放心，大哥与我一定会重振独孤家。父亲、母亲，你们放心，独孤家族不会轻易倒下，我们会好好活着，一定会恢复独孤家族昔日的荣耀。陛下，我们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多的话臣妾不说了，臣妾敬您。来。从今往后，陛下再也不用吃下宇文护的毒药，臣妾悬着的这颗心，总算能放下了。陛下，这些年，您真是受尽了委屈，臣妾看着很是心疼。越王勾践为了复国，尚且能卧薪尝胆，朕不过是装疯卖傻，没什么好委屈的。还好一切都过去了。陛下，之前您扶立之时，早已将治国之道研究通透，如今重掌朝政，又有诸多贤臣相助，想必使大周复兴亦指日可待了。是啊，要治理好我大周，离不开贤臣。是啊。陛下，在想什么呀？没什么，来。陛下、皇后，隋国公夫人求见。快请他进来。是。参见陛下，参见皇后。快请起。谢陛下。你怎么来了？回陛下，臣妇此次进宫，是有件事情要求陛下。国公夫人既是来求陛下，那本宫便先回去歇息了。陛下，你们谈吧。好，你回去吧。还说什么求不求的？你说便是了。陛下，臣妇想为杨素求个情。杨素？不行。伽罗，你是糊涂了吗？他是宇文护的爪牙帮凶，当初还一直监视朕，简直就是死有余辜之人。这样的人，你竟要为他求情？朕告诉你，朕是不会放了他，朕也不想杀了他，朕就关他一辈子，折磨他一辈子，让他活受罪。陛下，我听闻宇文护被抓之前，只有杨素一人在帮他。是啊，
那又如何？已经到了那样的境地，谁都看得出来宇文护大势已去，连杨素也不例外。但他仍然拼命保护宇文护，此人对主子的忠心，不是一般人可以比拟的。他若跟了你，便会尽忠于你。忠心？你居然说一个作乱之人忠心？是。伽罗认为，他之所以没有效忠于陛下，是因为他效忠于宇文护。他既已选择了宇文护，便只能为其主谋其事。是啊，连你也说他选了宇文护做他的主子，那他便要为他的选择付出代价。这种是非不清、正邪不分的人，你还来为他求情？独孤伽罗，你是不是做好人做上瘾了？陛下，正因杨素曾与宇文护关系密切，你若放了他，还有5位亲王，他们必定会对陛下怀有感恩之心，而陛下也会赢得宽容之美名。哼，宽容之美名？你难道要朕为了一个所谓的美名就养虎为患吗？独孤伽罗，人的善良也是应该有底线的。你知不知道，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。今日若对敌人仁慈，他日便会自食恶果。况且，若朕饶了他们，那么日后是不是谁都可以造反了？可是陛下，不用再说了，朕自有定夺。是，那臣妇先告退了。已经到了那样的境地，谁都看得出来宇文护大势已去，连杨素也不例外。但他仍然拼命保护宇文护，此人对主子的忠心，不是一般人可以比拟的。他若跟了你，便会尽忠于你。独孤伽罗，我为何就不能对你的话充耳不闻呢？大胆！陛下驾到，还不快跪拜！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！行了，朕知道，你想拜的不是朕这个陛下，罪臣不敢。你有何不敢的？朕看你倒是什么都敢。陛下，罪臣自知犯下滔天大罪，难逃一死。愿赌服输，要杀要剐，任由陛下处置。愿赌服输？你赌什么了？罪臣一直知道陛下与大冢宰不和，终究有一日会拼个你死我活，所以罪臣必须选择一方效力。本以为大冢宰会赢，可还是输了。你倒是有点意思。既然你选错了，赌输了，那你知道你的下场会是什么吗？知道。不就是死吗？死有何惧？20年后，我杨素又是一条汉子。既然你都不怕死，那朕便成全你。陛下，其实陛下也有错。你说什么？既然都要死了，我也不怕说这个杀头的话。陛下，你有错。你放任宇文护胡作非为，任由他压榨百姓，不就是为了抓到他的把柄吗？可陛下，您有没有想过，正是因为您的私心，才导致大周一步步落到今天这个境地。你故意装作听宇文护的话，你故意装疯卖傻，那说明
你根本就没有勇气和宇文护对抗。宇文护那个人虽然坏，但他坏的众人皆知。陛下，你的城府可比宇文护深多了。若说宇文护无良，那么陛下，你也是无道天子。你竟敢如此忤逆陛下！来人，拖下去，杖打100。慢。没想到啊，你倒有点胆量，有点见识。那朕问你，如今你的老主子宇文护已经死了，若是给你换一个新主子，你也会效忠于他吗？自然会，忠于主人是侠士的本分。侠士？你倒挺敢自称的。现在宫里缺一个武伯，一个不用监视朕的武伯，你敢做吗？谢陛下。除掉宇文护后，宇文邕最终接受了独孤伽罗的提议，赦免了宇文护家族及其同党，封他们并无实权的散官之职。宇文邕此举赢得了人心与诸人的忠诚。公元572年3月，宇文邕改年号为建德，力图德行兼备，一展胸中抱负。独孤伽罗变卖皇帝、皇后赏赐之物，将钱财皆分与难民，助他们回乡再世生产。为了避嫌，伽罗自此不问朝事，在家相夫教子，乐也融融。姐姐，国公夫人，你们来了。本应该早来感谢您的救命之恩，但近来皇帝政务繁忙，我需一直在旁保护，所以来迟了。你的事我都听说了，最后救你一命的是你自己，并非我。不，若没有国公夫人的话，皇帝定不会去天牢给我机会。那我早已是人头落地。哦，对了，这是一些不成敬意的小礼，您收下吧。哎呀，姐姐，你就收下吧。来，收下了，收下了。哟，二弟，看这是谁啊？他可是你们家稀客呀！啊，哎，如何？与皇帝作对，到保护皇帝，你这心态还转变得过来吗？啊？哎，高大哥跟你开玩笑呢，别往心里去。啊，过来一同饮茶吧。来呀，还愣着干嘛？姐姐，别担心了，高大哥平时说话就是这样。二弟啊，你说如今连皇帝身边跑腿的人都这么忙，连登门道谢都需要这么多天才来，更何况皇帝啊，那得多忙啊！如今百废待兴嘛，皇帝忙一点儿，自然是正常的。是啊，近日皇帝常去各处庙宇查看，回宫后哎，我又没说什么，只可惜啊，我们兄弟三人日后聚在一起喝酒聊天的机会，恐怕是少之又少了。你看你高大哥，他就是爱热闹。今后啊，你就经常过来，与我们多聚聚。好，我可不敢。喝吧。
岁万岁万万岁！众卿平身。谢陛下。近日，朕常到民间走动，发现处处有庙宇，遍地是道观。朕知道，这大部分庙宇和道观，皆是当年宇文护一党为敛财所建，故朕决定，即日起，停止再建任何庙宇和道观，省下的钱，用于改善贫苦百姓的生活。众卿以为如何呀？陛下圣明，我大周各地的庙宇、道观甚多，已足够僧人、道人使用。甚至臣认为，可将各处的僧人、道人集中，空出一些庙宇、道观，供无家可归的百姓使用。臣亦认为，大司徒的建议可行。这虽只涉及小部分人的好处，但是却能赢得大部分百姓的心。正如当初陛下您下令，将从齐国及梁国荆州俘获的莫为罪极的奴婢，再豁免为良人一样，百姓都认为您心中有他们。高公和尉迟恭说的有理啊。倘若你们如朕一般，到各处的庙宇、道观走走，你们便会发现，我大周僧道之人实占其一。此亦我大周农事委顿、国力凋敝的重要原因之一。故朕决定，从今往后，禁佛道二教，奉行儒教。陛下，臣有一两全之法，是否可以让僧人力所能及地从事部分劳作？关于禁佛道二教之事，朕会再做考虑的。隋国公你就不必操心了。倒是有一件事，隋国公需你多费心呢。令尊在世时，提出过一个迂回攻打齐国的策略，你思量一下，如今是否可行？此事，你与高将军一同商议吧。臣遵旨。近来诸位夫人为救助难民，各尽其力，有劳各位了。尤其是隋国公夫人，既出钱又出力，想尽办法助难民回乡，实在是功不可没啊。诸位夫人也花了很多心思，伽罗不敢居功。隋国公夫人谦虚了。如今整个大周尚存在诸多问题，皇帝有心改变，所以今后还需诸位夫人多到民间走一走，诸皇帝多了解民情，真正为百姓多做些事。是皇后。我是太子，以后整个大周都是我的，你敢不听我的？太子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偏不听。你，太子殿下息怒，不如换一位女郎来扮您的心腹，可好？不好，本宫就要她。你这样无礼，我才不会扮你的心腹呢。丽华，太子殿下让你扮他的心腹，那是看得起你。哼，你为何如此不识好歹，竟敢与太子殿下争吵？我偏不，我偏不！他这个太子就只会欺负人。哼！大嫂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平日里你教丽华这个规矩那个规矩，我看都是白教你。如今既敢与太子吵架，又敢冲撞长辈，成何体统？丽华，平日母亲是如何教你的，你都忘了吗？没忘，母亲要我懂礼数，但是母亲那也要看对谁。他人对我无礼，我又何必对他人有礼？你还敢动我？连本宫你都敢动，反了你了！太子，太子，你贵为太子，便要以德服人，切忌仗势欺人。你的言行代表着皇家的威仪。你看你现在张牙舞爪，哪还有东宫太子该有的模样？哼！丽华，这太子选你扮心腹，是太子他喜欢你，你怎能对喜欢你的人这般恶劣？往后还有谁会喜欢你呢？好了，去向太子赔礼，日后还要好好相处。去。那个，太子，实在抱歉，方才是我态度不好，我向你道歉。既然你都道歉了，本宫就不与你计较。那现在你还扮不扮我的心腹呢？太好了，本宫有太子妃喽！走，太子妃，我带你去玩。
孩子们真好啊，很容易便能雨过天晴，很容易便能快乐起来。四嫂，你叹什么气呀？是不是心情不好？我们出去逛逛吧。我倒不是有心事，只是近来皇帝一心埋首政务，本宫又帮不上什么忙，很担心他的身子。皇后既然担心，不如到妙善庵为陛下祈祷一番，以求心安。也可到宫外走走，散散心。也好，也好。你们要去庙里啊？好无趣啊！丽华，丽华，婶婶来找你玩了。快走！闲杂人等不得入内。闪开！走，快出去！走出去！走，快点！出去！愿佛祖护佑我大周风调雨顺，百姓安居乐业，陛下得偿所愿，龙体康健，与信女夫妻同心，白首不离。主持，我想求之前，皇后这边请。父亲，二位师姐，可曾见到我父亲？没看见，我刚才私事看到他往净室那边去了。净室？嗯。